那个郑主任啊，让我先问那个问题，就是为什么我老公以前不会打呼，然后这几年渐渐会打呼？通常是这样子啦，年纪轻的时候体重比较少，那结婚之后那个。以前都吃一份嘛，这就结婚之后就吃1份半，就体重通常都上升5到10公斤。胖的人会打呼，对，这是一定的，真的啊。所以一半要怪太太体重，对，一半就是怪太太幸福肥给他。对，就是自己不吃，然后都给老公吃，是这样哦。为了自己的身材，然后除了肥胖之外，还有什么其他原因？第一个是肥胖，第二个就是老了。通常年纪轻的时候，那个张力比较紧。我们老了不是都会松掉吗？不管脸皮哪里都会松吗？对，张力、肌肉张力也是一样的，连呼吸道也会松，呼吸道张力变松，所以它松了之后呢，我们躺下去的时候，它就整个呼吸道狭窄。其实打呼不是病，打呼是吵别人而已。真正病是刚才提到所谓的呼吸中止。刚你讲的小亮哥，他就是中止，突然咣咣咣突然停了，然后突然像。被窒息的很大声，对，这就是一次的呼吸终止啊。那这时候就是表示他为了要挣扎，他就会醒过来，突然醒过来，对，因为他这时候睡眠就变差，真的是没有吸到气的感觉，是，这就叫呼吸终止症。但他还是在睡眠的状态，他这时候会变得浅睡。这时候呢，就是所谓的呼吸中止，这就比较严重了。所以事实上，打呼是吵别人，对自己健康不太有影响，是吵另一半而已。那是让另一半呢身心受创，结果就变成那个忧郁症啊、焦虑症这些。呼吸中止呢是对自己的健康有影响，对自己有生命危险。其实自己会发现，睡到一半自己有时候会醒过来。那这样心跳也会停止？他心跳会受到影响，所以他心肺功能会增加。所以我们有做研究，如果是长期呼吸中止的人，最后心肺功能都会变差。所以有时候有些人睡到一半会突然走了。就是因为他可能，所以我现在要对我老公好一点的意思吗？你应该控制他的体重。所以是不是应该要自由姐带小杨哥要去检查一下，看看他是不是有真的呼吸中止的问题？还有要讲一点，就是说酒会让我们的肌肉更放松，所以这时候张力会更低，更低的时候它就更塌。然后呢，安眠药、助眠剂这些也是让你放松的东西，所以这些东西都要避免。这是很重要哈。那还有一个刚才有讲到就是姿势问题。我们的如果是正躺的时候呢，这时候是最狭窄的时候。对，侧躺的时候是其次，是压到一半。如果你能够趴睡的话，这时候是最宽的，因为是重力的问题。睡啊，那他觉得已经吸不到气，我再给他趴过来。趴睡头会侧。但是这时候他的那个软腭会往前拉，所以这时候会比较通。所以反而是趴的时候是打呼最少的时候，打呼最严重的时候是正常是，对，所以一定要把它翻到你就把它侧一边就好了，侧会好一点，会好一点。对，但是趴睡会更好，可是人没办法趴。对啊，那个太舒服，你被压迫到，会压到心脏。哦，原来是这样，是这个原因。所以有几个原因可以综合一下。是，第一个就是胖，第二个就是年纪变大，第三个就是饮食，第四个就是药物。了解。那如果有三高的朋友，他跟打呼之间会有关联性吗？通常三高的人那个血管更脆弱，都是所谓的三高会造成血管硬化。这时候他的血液供氧都会变差。你再加上晚上如果有呼吸中止的话，他整个夜的血管浓度更低。这时候他更容易出现一些心肌梗塞或者甚至中风的情况。天哪，所以睡不好真的也是蛮恐怖的耶，很恐怖哎。所以再次强调，呼吸中止是蛮严重的。所以如果你的枕边人会打呼，或是你自己会打呼，你要去检查看看是不是有呼吸中止症。这个事情严重会致命哦。对，甚至会影响到公众安全。公众安全，比如说我们的司机大哥他开到一半，他想睡觉怎么办呢？白天精神不济的时候，还有开到一半，假设他因为已经缺氧了，造成容易心肌梗塞或者是脑中风的情况。所以其实还蛮严重的，影响很多。而且好像也有研究说，跟你的失智症也有关联性，因为它缺氧。对，因为你的心肺之外，它有脑部的这个血液的供应嘛，所以如果你有这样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的人，有可能他可能会提早失智症的发生。好，那我们讲到这个打呼就是很多人会去看诊嘛。那
主任，你有听过夫妻因为打呼这件事情闹得不可开交的案例吗？有啊，都离婚都有。我觉得应该真的，因为这个事而离婚。有啊，就分房就好了，一定要这样吗？可是分房久了之后，感情就淡了，淡了之后就离婚了。通常年纪轻不会，年纪轻比较有热情，那时候可以互相容忍，而且年纪轻的时候打呼真的比较轻。胖越来越胖，越来越胖，越来越老之后呢，对，互相吸引力还有累积越来越多看对方不顺眼的事情之后，对，好像是这样的。我公公跟我婆婆到后来就越睡越远，就越睡越远，那个房子的这边一个。就2个屋子就很远呐，但是我公公也有那个本事，他就很大声，就全屋子都会听到。对，所以隔音设备要做好一点，存在感非常重就对了。所以你看耳鼻喉科的医生也看过太多这种因为打呼而造成的那种家庭失和的原因。对，好。那其实我看资料发现哦，不止成年人打呼，其实我发现其实孩子打呼也蛮常见的耶，蛮多的。孩子打呼，孩子为什么会打呼？你们小孩会不打呼？我那个大的小时候会，所以刚刚医生说年轻的，因为那个肌肉正好的时候不会打呼，我就刚刚就在开始想，那我儿子是老了吗？你知道我儿子很小的时候，他应该还没啦，没有，因为我那个大儿子鼻子是过敏的，是比较会过敏的，所以他常常鼻涕，小时候他就常常鼻涕倒流，所以他小时候就打呼，然后后来真的就张嘴睡觉。那我也是研究了很久，后来实在是带他去给耳鼻喉科医生看，他才说其实他是鼻涕一直都倒流，然后就是过敏性的小孩，所以他就习惯嘴巴会张开但是他就是一直都睡不好。那他现在长大有稍微改善吗？我其实给他做过很多的一个方法，然后因为那时候还曾经鼻涕倒流到鼻窦炎，然后鼻窦炎说什么要去开刀，但是开刀什么后来又变中耳炎，对，然后我还有喉咙应该会很容易发炎，是，所以整个就那种耳鼻这个腔就很麻烦，你知道吗？小时候就一直的带去看医生，但我后来有给他治疗，然后。真的，妈妈要拿很大的耐性带他来把好好的这个鼻窦这一块弄干净，然后他才能好好的睡觉。比如甜的也不能吃，不行，冰的也不行。所以这就是典型的过敏体质造成的。那慧文，你的小孩也会这样吗？跟自幼姐他们家儿子的状况有点像，就是因为我先生跟我儿子呢2个体质很接近，他们就是有异位性皮肤炎。然后我小儿子呢，最近发现就是我们说过敏3步骤嘛，异位性皮肤炎，再过敏性鼻炎，再就气喘。那我就发现就是说，他以前呢有这个异位性皮肤炎也就算了，后来发现他慢慢就是开始出现有这个鼻子的症状，包括有时候感冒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他晚上呼吸声很大声，因为他的那个鼻涕一直有，不管是倒流还是在那边就呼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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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那有时候我还必须要用枕头把它垫高一点，他就会睡得比较舒服，比较安稳。那到现在呢，我发现不只是生病期间，就是日常的时候，他也可能就是在那个呼吸道，我发现他睡觉嘴巴都是开着。有一天我就跟他说，因为我现在还是跟他一起睡，我就发现说，我说你怎么嘴巴开开的？他就说我习惯了，我就吓一跳，因为其实我之前没有注意到。对，然后他就说我一直都是用嘴巴呼吸，你不知道吗？我就想说哇，糟糕了，而且最近就是也有医生提醒我们说要去评估他是不是有气喘的体质。所以其实这个。光是从这个症状啊，你知道我尤其最近看到他们班上有一些照片，我发现他上课的时候，所有每一张照片他都嘴巴开着耶。他会变习惯，对不对？对，我就想说，他这样子是不是其实他的精神状况也会不好，学习力可能也没有办法太集中。这其实做妈妈都会很担心。是，我还记得我访问过一个那个牙科的医师，他说如果小孩子习惯用嘴巴呼吸的话，也会影响他的牙齿的排列。是会爆咬合吗？对，咬合对可能会爆出来。那冠霖，你的小孩呢有打呼的问题吗？因为我老公是过敏性的那个鼻炎的体质嘛，所以我儿子也是。然后我有发现到，就是说，因为我们以前觉得顶多担心他不舒服，像刚自由姐以及我们那个，就像刚刚特别提到说，怕他的那个上课，然后以及他学习力这件事。因为我儿子现在才幼稚园大班，可是老师其实在他中班的时候就讲说，他可能建议我们要。小孩子为什么会打呼？不是主要的问题，还是就是我们呼吸从鼻子进去到那个喉咙，再到气管。那只要这部分有任何狭窄的地方，它会产生乱流，就产生打呼。您跟宝宝睡的时候，看他的睡觉，他会翻来覆去，会不会180度大转弯？对，睡觉的时候坐起来。如果有这些情况，就表示他严重。这时候就必须加上。小孩也会。
对，而且小孩子定义。